年末大扫除，蒸汽清洁机巧妙攻克卫生难点。这款蒸汽清洁机只需要加入1升的清水，喷枪对准污垢，一顿的喷，100摄氏度的高温，3.58高压蒸汽很快分离油污，再擦洗掉就相对简单多了。如果是重油污，喷上有弱碱的清洁剂溶解，在蒸汽污里清洁效率贼高。高温蒸汽加塑料刷头刷物品不留痕，金属刷头清洁力更强，适合刷洗金属材质。细细的带有弯头的长喷管，冲洗狭小缝隙是一把好手。配上毛绒布，厨房的墙壁、壁柜、冰箱去污又消毒。暗角空间可以加上手电筒照明，除了厨房、空调、洗衣机、马桶也同样是适合用。年末清洁强有力的帮手，拿蒸汽清洁机得排上名，分享给大家啦。